丞相，前方是河路啊，又去合肥，左去夷陵，合肥方面有孙权陆逊拦截，已杀败我几路人马，唉，只好奔夷陵去了。丞相，后面有追兵追来。嗯，啊。 丞相，太史慈甘宁已退，双方各有死伤。昨夜若非诸将力战敌军，我命休矣呀。 此处是何地？丞相，此乃乌林之西，夷都之北。丞相，何故大笑？ 不晓别人，单挑周瑜、吴谋，诸葛亮少智。若是我用兵，先在这里埋伏义军，将会如何？啊？皇帝，好贼休走！ 赵云在此等候多时了。啊！啊！